他在中国大陆出访友邦瓜地马拉，当场预告不久后将在台湾迎接瓜国总统贾迈代。 不过，可能要被加拿大国会议员们抢先一步。去年10月，台加国会议员友好协会主席斯格若才率跨党派议员访台，4月9号马上又要来台访问，并且在众议院上周公布的台湾报告书中，明确支持强化台加关系，其中还提及政府应强烈考虑由国贸部长在台签署 FIPA， 若成行将会是加拿大魁违25年，再有内阁级官员来台。加拿大政府应该派部长级的官员来台访问，这是两国关系的里程碑。因为加拿大政府基于一个中国政策已经许多年没有派部长级的官员来台访问，这是值得审慎乐观、指日可待的。会不会影响两岸的关系？不要刻意的去触怒中国大陆，也有我们自己的主权。 以及想法。近期，《纽约时报》就报道，中国正密切观察乌俄战争，为可能出兵攻打台湾做准备，甚至筹备以扩大发展核武，阻绝西方国家介入。借由它核武的发展，来吓阻潜在的其他可能会协防台湾的国家，直接派兵介入台湾，享有这地缘上的优势，就是易守难攻，就如同美国参谋州长联席会。 主席米里将军所说的，中共占领台湾是非常困难。台湾国际交流越火热，中国看得越是眼红。面对武力威吓，六敌从宽，不能不防。华视新闻站陈立伟、陈台报道。Hello， 我是叶明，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